赵氏，你为何胆大包天，串通西夏奸细？我不知道。那边的文字上面写的是辽地文，看不懂对吧？我告诉你，上面的意思是“官家万寿无疆”。请问这句话触犯了哪条王法？又怎么算得上是私通外敌？你怎么会早有准备？从你查我账本的时候，我就注意到了。我在东京还有别的仇家。我早防着他们对付我，所以早在各处重要的地方留了印记。账本里我也加了头发丝，只要别人动过，我一看就知道不对。想在账本上做文章，无非篡改夹带两样。你藏在封皮里头的东西，认真一查，就无所遁形。我并不认识上面的文字，可谁让我记性好呢？一个个记下来，再请教行家不就得了？请教一下，这是什么文字？你把我安排的字调了包，换成了辽地文。正是。你们都听见了吗？是他想谋害顾副使，假造证据，罗织罪名。你们都是皇城司的武官，是天家犯的。不是他的私兵，涉及外邦，这可是大罪。顾千帆早就串通好了，刚才那些是在拖延时间。老子就算活不了，拉你个垫背！顾副使，求见陈莲。顾副使，陈莲53娘。别喊了，不喊就是，我在外边等总行了吧？尹正，你先别担心，他肯定会没事的。你们就不怕得罪顾副使吗？
放开！放开！这才是真正的通敌文书。于忠全，你作为皇城4中之人，通敌叛变之外，你还诬陷上官，现在铁证如山。让他走。以彼之道还施彼之恩的滋味如何呀？汉，赵娘子，你还好吗？他是谁呀？啊，他是半正面的掌柜赵娘子。我只不过上他那儿出过2次茶，却被于忠全误以为有机可乘，硬掳了他来，想要诬陷下官，牵连于你。他是无端受牵连。赶紧带走他。是，赵娘子。二姐，对不住了，我只能把你放在这儿了，你自己多保重。好，谢谢。下。小心！尹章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这位是沈官人，我们在教坊认识的。啊，在下沈如琢，是宋娘子的好朋友，她的姐妹有难，我岂能袖手旁观？是谁抓你走的？高家吗？怎么逃出来的？他是谁呀？啊，他是半正面的掌柜赵娘子。赶紧带走他。是池衙内。池衙内这个混账，三娘了，他去找陈琳救你了，还有顾不上的地方太多了，我才去找到沈竹做。三娘姐跟我说，让我们在茶坊附近的酒楼会合。我们现在走吧。二位娘子，请上车。他不过是和你有些旧怨，有一时向左了，才出此下策。小姑啊，你要有容人之量啊！司公说笑了，这怎么能是在下的私事呢？他勾结外敌细作，乃犯国律，所以在下才营夜请司公过来亲自处置。那你想如何呀？于忠全毕竟跟了我几十年，这衙里谁不知道他是我的亲信呢？司公既然当他是亲信，也早就知道他跟我有旧约，为何不尽早警示于在下？难道是因为萧相公入京拜相的诏令，还迟迟未下的缘故？下官刚履新不久，
如果不树立威信，又如何对得起四公您当初亲手栽培的一片深情啊？再者说，你拿那个于忠全当亲信，可他未必领你的情啊。这是我让手下人从他的私宅里边搜出来的地契和飞钱。您看，这一处大相国寺的宅子，是不是您以前住过的？大相国寺，我怎么不记得了？我一会儿去给你熬点姜汤。今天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明天你就别去查房了，早点歇着啊。顾副使怎么在这儿？我是来找他的，带走他的人跟我们皇城寺有关。尹章，我送你回屋休息吧，我一会儿给你们送点茶过来。你是不是想问我，怎么知道账本被换过？因为我在里面做了印记。我之所以把账本浸湿了之后拿到后院去晒干，是因为我猜想，奸人一定会担心那张纸被浸湿之后字被弄花，定会派人来查验。那些字儿我不认识，但是我把它拆开了之后，但是把字拆开之后，我问了袁屯田，发现有军马二字，我就觉得这个事情更加不对，于是就在账本上进了鸡舌香。这种香味一般人很难闻到，但是狗可以。原来佝偻里面经常拿它去追讨债的客人。那后来呢？后来我去查看晒干了的账本，发现确实被人动了手脚。我就请何四牵了狗一路去追查，结果竟然查到了肖相府上。我就猜这个事情肯定跟你有关系，就去找了陈莲。事情呢，就是这么个事情。说完了，累了，我去休息了。你就准备跟我说这些是吗？那您还想听什么？我想知道你为何会如此的胆大包天呢？你知不知道，当时如果我晚到半步的话，你现在已经凉透了。那是我们皇城寺的清池官，你怎么会选择单枪匹马去对付他？你说够了吗？我都还没问你呢，你还怪我？你不说你不认识我吗？我的生死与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的良心被于仲全吃了吗？啊？什么叫你的生死与我无关啊？
我连夜赶了1个半时辰，从祥符县赶到东京，我为了谁啊？在暗牢里边，我看到你半个身子都在水桶里头，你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？要不是我假装不认识你，给我身边那些视我为眼中钉的人知道原来我的死穴是你，那你以后怎么办？我们怎么办？你说什么？我是你的死穴？不是吗？那我们是什么关系呢？你难道忘记了我是剑姬出身？我们的身份就在你之间。你现在算是哪一种什么心态？什么身份？这么跟我说话？孩儿，你还没想好就来招惹我？你当我赵盼儿是什么人？夜深路重，男女有别，是我赵盼儿，怒不可挡，幸会。别进去了，您就信我这么一回。要是你现在还没想好以后怎么对盼儿姐，不如现在就不进去，否则再多的安慰都是白费啊。校府还有些重要的事情等着我去处理。你今天问我的事情，我会想清楚，然后给你一个答复。这些天，我会让陈莲跟着你，你安心做你的生意。你今天手凉了，泡个热汤好好休息。三娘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尹章呢？他又累又怕的，睡了。我给他点了一根静心香，哄他睡着了。你今天也早点休息啊，明天你就别去店里了，店里有我和尹章还有小翠呢。那不行，店里好不容易才重新开业，我不去会天下大乱的。我没事儿，我已经好了。三娘，我们就那么不值得你相信吗？不是三娘，我只是……我有些话早就想跟你说了。你是我见过最要强的人，
什么事儿都要操心，什么事儿都靠自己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这店我和尹章也有份？我刚嫁进傅家的时候，我是开过10店的。怎么，这店我和尹章一天都看不住啊？你是不是觉得我永远只能做那个？是，没错，就是这样的应声虫，就每天跟在你屁股后头。我不是三娘，你不是不相信我，你就是个爱操心的命，什么事儿都要往自己身上揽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你以前事事帮尹章做主，他就真的幸福了？还有今天这事儿，你什么都不告诉我，你就一个人去面对这一切。你有没有想过，我跟尹章，我们也会担心，会难过，会害怕你出事儿。你跟顾千帆的事儿，你不想说，我就不问。那茶坊的事儿，我实在忍不了了，我就多说几句。我知道，傅新贵他以前学我就是因为我讲话难听。三娘，对不起，我明白了。我原来一直说尹章也自卑，但其实我自己就是瞧不起我自己。因为剑姬的身份，我老怕人看不上我，所以我就什么事情都想做好，什么事情都想攥在自己手里。好了，你别哭了，咱们俩都是过命的交情，有什么事儿说清楚了就好了。你今天好好休息，你就试一次，你看你明天不去店里，天会不会塌下来？好。不许哭了啊。嗯。卑职不敢有半点隐瞒，于中全区萧府确实只见了萧大衙内。蒋判绝不可欺瞒副使，副使饶命啊！副使饶命！带下去。副使饶命啊！副使蒋判绝不敢欺您啊！还算得聪明。这一开始我就觉得奇怪，萧相公对您这么好，怎么会和于中全联合起来害你？原来都是他儿子搞的鬼啊！萧相公平日里最爱的就是笑面迎娘，要我性命倒不至于，但是对付赵盼儿，或是借此事逼我离开黄尘寺为他所用，倒是向他做出来的事情。那现在怎么办啊？于中全毕竟已经死了，现在除了他手下的那些证词，我们也并没有其他实证啊。要靖侯，自然得先杀鸡。咱们店里的各色影子都被他们学了去，更可气的是，清明坊还请了2个琵琶女，坐在店里成天的弹。那茶百戏呢，也被他们学去了？那倒没有。那不就得了吗？而且啊，你也不能老说人家卖的是假货，这也没有哪条王法规定这桃花果子只能有咱们一家卖。盼儿姐，你怎么还帮着别人说话呀？自打想出这桃花果子的第一天，我就想到这东西迟早得被人学了去。不过，
也是好事。这还能是好事儿？先尝尝。太甜了。这馅儿太油，皮也硬，不好吃。那么就结了。摊再糙，只要一入口，便分了高低。可那些没尝过咱们家果子的人，不知道这里头的门道啊。沈无灼说，茶汤巷里抢着买饼的人可多了，他们卖得多，咱们生意不就差了吗？那我问你啊，你过年看戏是愿意看一个人舞刀弄剑呢，还是愿意看几个人对打呢？自然是人多点啊。我懂了，这桃花果子啊，不能光是咱们吆喝，也得我们的对手帮着一起吆喝才行。反正这果子放到嘴里一尝，就知道谁是真仙，谁是假神了。就咱们3个人，拼了命，每天也只能卖几十盒饼，招呼不到100个客人，干嘛要跟茶汤巷那些前辈同行们争呢？咱们就扬长补短，把新雅金3个字做好。只要我们永远是钱塘潮上头一个儿，跟着咱们弄潮的人越多，对咱们半遮密扬名越是好。至于学着你弹琵琶那个人嘛，